那好像我们还是第一次人证的结合。小时候我们几个除了你家里不错，家里没一个有钱。春游这种事儿想都不要想。这大了嘛，难聚齐了。当初提过一次吧，我们那个当初是谁说的来着？说凑不齐人出来玩也没意思。但是家属呢，嘴下积点。拍什么呢？彩虹？哪有彩虹？真是。真的，你看了没有？你到底是怎么找到这么个地方的？用心找。什么呀？你刷得太虚了。真的，稍微用点心，花一点时间，想着你会喜欢的地方，一下就能找到了。好吧。来，给我拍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说西瓜甜不甜，然后你们说甜。老套。来。直到我在学前时分拥抱你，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。我和你的距离从此变得亲密，我开始吻你。Love you so， Love you so。谢谢你送我的赛后礼物。不用谢，无公无私，都是应该的。这怎么还分公司啊？女队在南中压力最大的时候，拿了至关重要的一块金牌，替大伙解了压，应该的。好吧，那这个感谢我先替大家收下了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不是还有于思吗？庆祝我们第一次一同代表国家出战。哦，这个也确实是值得庆祝。还有呢？还有呢？请慢用。好，谢谢。哇，这好甜啊！太甜了吗？嗯，我没想到这这么甜。那点杯新的吧。算了嘛，这么大一杯喝不完老板。没关系，我喝。点吧。好啊，原来你小时候不让别人碰你东西，都是假装的，分人。现在在女朋友这儿喝一杯水都行了。你不是经常吃我吃不惯的东西吗？有问题吗？有烟花。一会儿集合啊，别忘了。好漂亮，居然有烟花。好漂亮啊！居然还有烟花。
不是酒店弄的？好美啊！你不是说你不会弹吉他吗？他是不会，这是跟我紧急训练了70天的成果。你要干嘛呀？有一部电影叫《楚门的世界》。楚门呢，生活在一个虚假的世界里，每天被所有人围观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，除了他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女孩出现在了他的世界里，告诉他了真相，让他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。这10几年来，我给自己造了一个虚假的世界，其实看起来挺不错的，但那不是我想要的。后来，我的世界里也出现了一个女孩，我把我带出来了。刚加上你微信那会儿，我在火车站看你的朋友圈，看了足足有1个多小时。你的朋友圈里有很多我过去的生活和圈子，谢谢你。谢谢。其实我没有。你带给我的太多了。你的每一场比赛我都看过，不止1遍。是你帮我克服了障碍，让我重返赛场。是你给我了勇气，让我回到真实。还有那天，你打赢了比赛，
跨越了大半个场地来牵我的手，就是跟我传递胜利的喜悦。知道吗？你传递给我的不仅仅是喜悦，还有对一个项目的疯狂热爱和一个赛场之王的骄傲。这些都是我弄丢了很久，但找不回来的东西。谢谢。谢谢。荧光，我喜欢你，我爱你。我想娶你，你想嫁给我吗？我吉他弹的真的太难听了，唱歌也不好听。没有，我练了半天，好听，都好听。我说好听就好听。我特别喜欢。你上七中那会儿已经是全国冠军了吧？是的，那个时候我还受邀去你们学校做过汇报演讲呢。真假的？什么时候？在你上小学的时候。倚老卖老。妈，吴老师，小林，会开这么晚让你久等了。不会。好，到楼上聊吧。哦。哦，这都是他切的，切的好吧？你看摆的多好看，是不是？知道小果为什么这么紧张吗？哦，我不紧张。好了，妈妈不会吃了他，让我们好好说两句话。你们说嘛，我吃水果。阿姨您说。上个月我们第一次见，你过来敬茶，那时我就看得出，小果特别想为你说话。所以坦白讲，我就在观察你。可以说，为了小果，你的每一场比赛和赛后采访我都看了，包括你老师到场那次。你在场上的鞠躬是我对你印象的一个转折。9球公开赛，我也看到了。看你哥干什么？打什么信号？没有，在您面前不敢打信号嘛。姨妈，没想到您也看了。对呀，不看的话，不知道你们这帮孩子这么怕我。你在场上的英文很出色，一个人没有家庭做后盾，
留学会不会很辛苦？还好，总的来说，吃过的苦都值得。很了不起，没有家庭的支持，真的很了不起。小天回来之前，我对你的学业并不了解。他回来后陪外婆住了1星期，全天都在说你的学校、你的专业，我听了也很开心。妈，他真的特别用功。我们认识那会儿吧，1个星期也就见1、2天，对吧？全都是在忙学习。哦，哦，是说前年？好了，阿姨说完了。阿姨，感谢您愿意给我这个机会，一个愿意重新看我的机会。这是你第2次给我敬茶，上一杯没想喝，这一杯倒是喝得很开心。说完私事儿，我们聊点别的。我们聊点室内运动会的事儿，不算公事儿，随便聊聊。我妈就是3句话不离工作。姨妈，您是看我们2个负责人在这里，难得的机会，不说工作很吃亏吗？没大没小。这次室内运动会台球有以下几个项目：女子6红球斯诺克、8球9球都是个人赛；男子斯诺克个人8球9球斯诺克团体，一共7个项目。我想听听你们的想法，报名想法。阿姨，我听您安排。斯诺克个人和团体是你的主项。对，我会报名。你在国外9球的成绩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没问题，9球我也报。8球还有力气兼顾吗？只要能选上我，我全打。不是，这样消耗太大了吧？那万一到时候连主项都保不住怎么办呀？这要看小练自己的意思。您当面问他，肯定说没有问题啊。就算是能力再强，也不能用到油尽灯枯吧？我只是问问他能不能胜任，最后的名单还要等教练开会最后确定的。只要他想去，肯定能上名单呀。没有他不擅长的，只有他想不想打，对吧？小果对你信心很足啊。我没问题。提前恭喜你，中国台球队队长林逸阳。这是吴继明投票的结果，刚回来前得到的消息。你用行动和成绩征服了给你投票的所有人，大家都希望新一任队长林逸阳能带领中国台球队走向更新、更辉煌的时代。加油！